在我的门诊中，我每天都会遇到各种各样被不同健康问题所深深困扰的朋友。有的人是被那种如影随形、反反复复的关节疼痛、肌肉酸痛折磨的苦不堪言，他们的床头柜上摆满了各种止痛药，从吃的到贴的到抹的，但效果却总是暂时的，药效一过，疼痛就卷土重来，像无尽的潮水。有的人呢，是被一场感冒过后，那种千言不愈、彷彿生了根一样的顽固咳嗽，搅得日夜不宁，喉咙里总像有根羽毛在瘙痒，胸口闷痛，咳得撕心裂肺，不仅自己难受，也影响了身边家人的休息。还有更多的人是长期在漫漫长夜里与孤独和天花板作伴，辗转反侧，难以入眠，脑子里像放电影一样停不下来，数过无数只羊，却依然等不到睡意，只能眼睁睁地看着天色由黑变白，第二天带着沉重的眼袋和一颗昏沉的大脑去面对新的一天。止痛药、咳嗽药水、安眠药，我们的药箱里常常备着这些针对不同症状的现代武器。我们似乎已经理所当然地认为，身体的疼痛、呼吸道的刺激、大脑的亢奋，这是三个风马牛不相及，需要用三种不同的方法来分头解决的独立问题。我们从未想过，它们之间可能存在着某种深刻的、不为人知的内在联系。但是今天，我想在这里为大家揭示一个可能会彻底颠覆您对健康和疾病传统认知的冷知识。这个知识是东西方古老医学智慧与现代前沿科学研究在各自的领域里攀登了数千年之后，惊讶地在同一个山顶上相遇，所共同指向的一个惊人结论，那就是很多时候，我们身体上这些看似孤立的疼痛，我们的呼吸道里那场经久不息的火灾，以及我们大脑深处那份难以平静的焦虑，它们的背后都可能指向了同一个躲在暗处的万病之源。而我们伟大的自然母亲早已为我们准备好了一份极其简单却又无比强大的完美答案。这个答案就静静地藏在我们每个家庭的厨房橱柜里，由我们最熟悉的两种天然食材所组成。如果您能有足够的耐心，把今天的内容从头到尾完整的听完，您一定会有一种醍醐灌顶、拨云见日的感觉。您会明白，我们身体的智慧远超我们的想象，而大自然的力量也远比我们认为的要神奇和慈悲。我会为您详细的剖析这个万病之源到底是什么。更重要的是，我会亲手将一个传承了数千年的古老神效配方毫无保留的公开分享给大家。我会教您如何用我们最常见的蜂蜜，加上1汤匙被印度人奉为生命黄金的奇迹香料，在清晨空腹的时候喝下去，从疾病的根源上去扑灭我们体内的这场无声大火。这是一份足以让您告别药罐子，重拾身体自愈力的无价之宝。在揭晓这个神奇配方的组成之前，我们必须先来认识一下我们刚刚提到的那个隐藏在疼痛、咳嗽、失眠背后的共同元凶，它就是慢性发炎。发炎这个词大家都不陌生，当我们的手指不小心被刀划个口子，伤口周围很快就会变得又红、又肿、又热、又痛。这就是我们身体的免疫系统为了抵抗入侵的细菌，清理坏死的细胞，启动组织的修复而发起的一场快速、猛烈的局部战争，我们称之为急性发炎。这是一场有益的、必要的闪电战。战争结束后，敌人被消灭，废墟被清扫，一切恢复平静。但是还存在着另外一种更为隐蔽也更为可怕的发炎，它叫做慢性低度发炎。它不像急性发炎那样有着明显的红肿热痛来向我们发出警报，它更像是一场在我们身体内部持续闷烧的无声大火。它没有浓烟，没有烈焰，但它的火星却会随着我们的血液循环流窜到全身各处，日复一日，年复一年的悄悄的像温水煮青蛙一样侵蚀和破坏我们健康的组织和器官。它就像是身体内部一个看不见的生锈的过程，从内部慢慢的
腐蚀着我们健康的根基。当这场无声大火燃烧到我们的关节软骨和滑膜时，那里就会出现长期的、反复的、时好时坏的疼痛、僵硬和肿胀。这就是我们常说的退化性关节炎或类风湿性关节炎的病理基础。当这场大火燃烧到我们的大脑血管和神经组织时，就可能会导致顽固性的偏头痛。当它燃烧到我们全身的肌肉和筋膜时，我们就会感到莫名的、四处游走的肌肉酸痛。当这场无声大火长期的熏烤着我们的呼吸道时，我们的气管黏膜就会长期处于一种充血、水肿、高度敏感的战备状态。这就好比一个过于灵敏的烟雾报警器，哪怕只有一丝丝冷空气、一点点灰尘或者一口油烟的刺激，它都会立刻拉响警报，引发一连串剧烈的想要把入侵者咳出去的顽固的前咳。而最令人意想不到的是，当这场火烧到了我们的大脑内部时，它会引发我们中枢神经系统的神经发炎。这个发现在近10年可以说是神经科学领域最重大的突破之一。我们大脑深处的这种微小炎症会像一个捣蛋鬼一样，直接去干扰我们那些负责情绪和睡眠的神经传导物质的平衡，比如让我们感到快乐的血清素和诱导我们睡眠的褪黑激素。当这些快乐和安宁的信使无法正常工作时，焦虑、抑郁以及我们最头痛的夜夜失眠也就接踵而至了。所以您现在看，关节肿痛、顽固咳嗽、夜夜失眠，这三者看似症状各异，一个在骨头，一个在气管，一个在大脑，但追根溯源，它们很多时候都是我们身体内部这场范围广泛的慢性发炎大火在不同部位所呈现出来的不同的火灾现场而已。那么从我们中医的宏观角度来看，这个慢性发炎的状态与我们体内的一种乃至多种复杂的病理状态是高度吻合的。其中最核心的就是我们身体的气血运行发生了瘀滞。黄帝内经，我们中医最古老的经典，开宗明义的讲，气血不和，百病乃变化而生。这句话就是所有疾病的总纲。您可以把我们身体的气血想象成一条滋养着万物生灵的大河，气是推动河水流动的动力，血就是富含营养的河水本身。当这条河流因为各种原因，比如长期的情绪压力导致河道两岸的堤坝发生了郁结，或者我们饮食不节，吃了太多生冷油腻的东西，导致河道里产生了大量的淤泥，河水的流动自然就会变得缓慢不畅，甚至在某些狭窄的河段发生堵塞。这个堵塞的部位因为气血无法通过，得不到濡养，就会出现我们所说的不通则痛，这就对应了西医所说的疼痛。同时，这种长期的瘀滞就像一潭死水一样，日久之后还会郁而化火，水会变臭发热，产生我们所说的内热或虚火。这个火向上可以熏蒸我们的肺系，灼伤津液，导致肺燥咳嗽。这个火向上也可以直接扰乱我们的心脏，这个君主之官让心神不得安宁，这就导致了失眠。所以无论是西医所说的扑灭慢性发炎，还是我们中医所讲的活血化瘀、疏肝解郁、清热化痰，他们的目标都是高度一致的，那就是想尽一切办法让我们身体内部这条生命的长河重新恢复它那种通畅的、和谐的、清澈的流动。讲到这里，相信您已经恍然大悟，原来要同时解决这三大看似不相关的难题，我们并不需要3种不同的药，我们需要的是一种能够从疾病的根源上同时解决发炎与瘀滞这2大核心矛盾的强大的自然力量。而这个力量就完美的藏在我们今天要介绍的神奇配方里。这个配方第一个主角就是我们人人都爱的，被誉为液体黄金的蜂蜜。蜂蜜被誉为大自然中最完美的营养品，它绝不仅仅是一种提供甜味的糖浆。从我们中医的角度来看，蜂蜜其味甘，其性平，能够入我们的肺、脾、大肠3大经络。它有着几个对于我们今天的议题来说非常关键的
无可替代的功效。首先，它能润肺止咳，对于那种肺部比较前燥、喉咙发痒、没有多少痰或者只有少量黏痰的前咳、燥咳，蜂蜜的滋润效果可以说是所有天然食物中最为卓越的。它就像一场温柔的春雨，能够直接滋润我们前燥发炎的呼吸道黏膜，缓解刺激。其次，它能补中缓急和中止痛，这个补中指的是补益我们中焦脾胃之气，而缓急指的是它有一种天然的缓和、松弛的力量，能够缓解我们肌肉、筋骨的过度紧张和拘挛，对于缓解因为紧张所导致的疼痛有着很好的效果。和中还能调和百药，使得整个方子的药性变得更加平和。最后，它还能润肠通便，帮助我们的身体更顺畅地排出因为发炎和代谢所产生的毒素。从现代科学的角度来看，天然的未经高温加工的生蜂蜜更是一个惊人的宝库。它富含数十种抗氧化剂，比如黄酮类和酚酸类化合物，它们能够像海绵一样吸附和中和掉我们体内因为慢性发炎而过度产生的大量自由基，从而保护我们的细胞免受氧化损伤。同时，蜂蜜中含有的多种酶和天然的抗菌物质，也使它成为了缓解喉咙痛和咳嗽的天然良方，其效果甚至被一些国家的卫生指南推荐为儿童咳嗽的首选家庭疗法。所以，在这个配方中，蜂蜜的角色是一位温润的使者和一位智慧的调和者，它以其温和的、滋补的、舒缓的力量，为我们接下来出场的那位气势恢宏的大将军铺平了道路，打好了基础。现在，让我们来揭晓这个配方的第二个主角，那位能够横扫千军、驱瘀止痛的大将军，那个被誉为奇迹之物、生命黄金的天然香料，它就是姜黄。姜黄，很多朋友可能对它有点陌生，但如果您喜欢吃咖喱，或者喜欢喝南洋风味的肉骨茶，那您一定对它不陌生，因为姜黄就是赋予咖喱那种令人愉悦的阳光般鲜亮金黄色的最主要的成分。在印度，姜黄被使用了超过6000年，它不仅仅是一种让食物变得美味的香料，更是印度传统阿育吠陀医学中地位最为崇高的圣药之一，被用于治疗从皮肤病到关节炎，从消化不良到抑郁症的几乎所有疾病。从我们中医的角度来看，姜黄其性温，其味辛苦，能够入我们的肝、脾二经，它的功效可以说是专门为了对治我们前面所说的瘀滞和发炎而生的。它有2大核心作用，刀刀见血，直中要害。第一，叫做活血化瘀，这4个字分量极重，它能够非常强力的推动我们全身气血的运行，破除我们身体里因为各种原因所形成的血瘀和气滞，就像一个强力的破冰船一样，能够冲开河道里的冰封和堵塞，从根本上解决不通则痛的问题。所以，对于各种跌打损伤、风湿痹痛、关节疼痛，姜黄自古以来就是止痛的药药，经典方剂如活络效灵丹中就有它的身影。第二，它还有一个对于我们现代人来说极其重要的作用，叫做行气解郁。我们反复强调肝主疏泄，喜调达而恶抑郁。我们现代人工作压力大，生活节奏快，很多人都处于一种长期的慢性的肝气郁结的状态，而姜黄那种馨香走窜之气，能够非常好的疏通我们郁结的肝气，就像是打开了一扇关闭已久的窗户，让阳光和新鲜空气进来，我们的心情自然就会变得开朗舒畅。而现代科学在过去的几十年里，对姜黄进行了数以千计的爆炸性的研究，而所有的研究几乎都指向了姜黄内部一种神奇到令人难以置信的强效的活性成分——姜黄素。姜黄素可以说是目前我们在自然界中所发现的最强大的天然抗炎斗士，没有之一。它的抗发炎能力有多强呢？一些双盲对照研究甚至显示，在治疗某些关节炎方面，它的止痛效果可以媲美我们常用的一些
非类固醇类的抗炎药物，但却完全没有那些药物可能带来的伤害我们肠胃和肝肾的副作用。姜黄素就像一个精准的深入到我们细胞内部的分子消防员，它能够在我们细胞的分子层面上直接去抑制那些触发炎症反应的总开关，这就相当于直接去釜底抽薪，从根源上去扑灭我们体内的无声大火。现在我们把蜂蜜和姜黄这一柔一刚，这一降一降组合在一起，您再回过头去看我们之前提到的那3大难题，您就会发现它们是如何被这个精妙的组合精准的一一破解的。首先，对于关节肿痛、肌肉酸痛，姜黄这位活血化瘀的大将军一马当先，它强力的推动堵塞部位的气血运行，就像是疏通了淤塞的河道，水流一旦通畅，不通则痛的问题自然就迎刃而解。而与此同时，姜黄素这个分子消防员又在细胞层面不断的往发炎的部位泼水，抑制炎症因子的释放，减轻红肿和疼痛。而蜂蜜这位温润的使者则在一旁发挥着它补中缓急的作用，缓和姜黄的迅猛药力，保护我们的脾胃，同时滋养我们的肌肉筋骨，让整个止痛的过程变得更加平稳和持久。其次，对于顽固的咳嗽，这种咳嗽往往是我们呼吸道黏膜在急性感染之后留下的一种慢性发炎的后遗症，中医称之为肺燥或肺热。我们的肺系是一个娇脏，它喜润恶燥，蜂蜜的润肺之功就像是及时的甘霖，能够直接滋润我们前燥发痒的喉咙和气管，在黏膜表面形成一层保护膜，直接的缓解咳嗽的冲动。而姜黄的活血之效则能够改善我们肺部和气管的微循环，帮助身体将那些残留的细微的炎症物质和代谢废物更快的代谢和清除出去。同时，姜黄素的抗炎作用也在持续的为我们过度敏感的呼吸道黏膜降温和消肿，让它恢复到一个正常的状态。最后，也是最为神奇的，对于夜夜失眠，我们前面讲了，失眠很多时候和我们大脑的神经发炎，以及我们中医所说的肝气郁结、气郁化火、上扰心神有着密不可分的关系，而姜黄恰恰就是解决这2个核心问题的一把黄金钥匙。它的行气解郁之功能够非常好的疏解我们因为长期压力、焦虑所导致的肝气郁结，让我们的精神从一种紧绷的战斗的状态放松下来，这就相当于搬走了压在我们心头的那块让我们喘不过气的大石头。与此同时，现代研究发现，姜黄素这位神奇的抗炎斗士还能够轻松地穿过我们大脑的那道叫做血脑屏障的森严壁垒，直接去作用于我们的大脑，减轻我们中枢神经系统的微小炎症。它甚至还能提升我们大脑中一种叫做脑源性神经营养因子的水平，这种物质被誉为大脑的肥料，能够促进神经元的生长和修复。当大脑的火被扑灭，情绪的郁结被打开，大脑的肥料又充足，我们那颗躁动不安的心神自然就能够安然的回到他的房子里，让我们拥有一个安稳而又深沉的睡眠。好了朋友们，相信听到这里，您已经迫不及待的想要知道这个神奇的被誉为黄金蜂蜜的配方到底应该如何制作和服用了。方法其实非常的简单，人人皆可在家操作。您需要准备的只有3样东西。第一，是天然的，尽量选择未经高温加工的生蜂蜜，因为这样的蜂蜜才最大程度的保留了它的活性酶和营养成分。第二，是优质的纯的姜黄粉，您可以在香料店或者一些超市买到它。第三样，也是这个配方画龙点睛的，绝对不能省略的一步，那就是黑胡椒。在一个前净的杯子里放入1汤匙的蜂蜜，然后再加入1小茶匙，大约相当于我们厨房调味罐里那种小勺子的1平勺的姜黄粉。接下来是这个配方从普通走向神奇的最为关键的一个催化剂，您一定要记住，那就是再加入1小撮
大概就是您2个手指捏起来那么一点点的现磨的黑胡椒粉。为什么一定要加黑胡椒粉呢？这就是现代科学为我们古老智慧所做的一个最精彩的注脚。科学家们发现，姜黄素虽然强大，但它有一个致命的弱点，那就是它很难被我们的身体吸收。而黑胡椒里面含有一种叫做胡椒碱的物质，这个胡椒碱能够奇迹般的将我们人体对姜黄素的吸收和利用率提高到一个令人难以置信的程度，最高甚至可以达到2000倍。也就是说，如果您不加这一点点黑胡椒，您吃下去的姜黄绝大部分可能都无法被身体吸收，就直接排出体外了。所以黑胡椒就是打开姜黄药效宝库的那把黄金钥匙，它让姜黄从一个普通的士兵变成了一个战神。将这3样东西放入杯中后，用少量的温水，我再三强调，一定是温水，水温绝对不要超过40摄氏度，因为过高的温度会严重破坏蜂蜜中的活性酶和姜黄中的挥发油成分，使其效果大打折扣。用温水将它们充分的搅拌，调和成一杯像融化的黄金一样闪耀着光芒的浓稠的蜜露。什么时候喝呢？就像我们的标题所说，最好是在空腹的时候喝。我个人比较推荐在每天清晨起床后洗漱完毕，先喝这样1小杯，因为在空腹的状态下，我们的肠胃没有其他食物的干扰，能够最大程度的吸收姜黄素和蜂蜜中的有效成分，让它迅速的通过血液循环到达我们身体最需要的部位，开始一天的工作。至于标题中提到的3天见效，这并不是一句夸张的广告词。对于一些急性的症状，比如因为淋雨受凉初起的风寒感冒所引起的喉咙痛和咳嗽，或者是不小心扭伤后的急性疼痛，很多人在连续服用1到3天后，确实能够感受到非常明显的缓解。但是对于那些像慢性关节炎、长期失眠、顽固性湿疹这样的已经根深蒂固多年的慢性问题，我们则需要有更多的耐心和恒心，将它作为一个长期的日常的保养方，坚持服用几个星期，甚至1-2个月，您才能够看到那种由内而外的根本性的转变。这就像是灭火，扑灭一堆篝火，只需要几盆水，而要让一片被大火烧过的森林重新长出绿色的植被，则需要春风化雨，漫长的滋养。最后，也是最为重要的一点，作为一名中医师，我必须负责任的提醒大家，任何再好的天然配方，它也有自己的偏性，也并非适合每一个人。姜黄，因为它有着非常强的活血化瘀的作用，所以有几类朋友是不适合或者需要谨慎使用的。第一，是正在怀孕或者备孕的准妈妈，因为活血化瘀可能会对胎儿产生影响。第二，是正在服用抗凝血药物，比如阿司匹林、华法林的朋友，因为姜黄会增强这些药物的效果，增加出血风险。第三，是有胆结石或者胆道堵塞问题的朋友，因为姜黄会刺激胆囊收缩，严重时可能引发疼痛。第四，是即将要接受手术的朋友，一般建议在术前2周停用，以避免术中出血过多。第五，是月经量本身就非常大的女性朋友，在经期最好暂停服用。这些朋友在使用前，请务必咨询您的专业医师。而对于蜂蜜，未满1岁的婴幼儿是绝对禁止食用的，因为他们的肠道发育不完全，有肉毒杆菌中毒的风险。糖尿病患者也需要在血糖稳定的前提下浅尝辄止。好了，朋友们，当我们把这个古老配方背后的深刻的科学原理和中医智慧，以及它具体的制作方法、服用细节和禁忌人群，都为您巨细靡遗的讲解清楚之后，您现在是否感到恍然大悟？原来我们厨房里这2种最不起眼的食材，当它们以正确的方式，在黑胡椒这位媒人的撮合下组合在一起时，竟然可以爆发出如此巨大的令人惊叹的疗愈能量。这就是我们中医传承了数千年，
药食同源的最高智慧。所以，我真诚的希望，如果您或者您身边的家人也正在被我们今天提到的这些慢性疼痛、顽固咳嗽或者失眠问题所困扰，不妨在确认自己体质适合的前提下，给这个来自大自然的神奇的金色礼物一个机会。感谢您的耐心观看。如果您觉得今天的内容为您打开了一扇通往自然疗法新世界的大门，我恳请您不仅仅是为我点一个赞，更能将这个极其宝贵又安全实用的健康配方慷慨地分享给您身边每一位有需要的朋友。您的一个简单的分享，可能就真的帮助一个人摆脱了多年的痛苦，重新拥抱一个没有疼痛可以安然入睡的健康人生。请您务必订阅我的频道，我会持续的为大家带来更多这样既有古老智慧又有现代科学依据的深度健康内容。也非常欢迎大家在下方的评论区留言分享您在尝试这个配方后的心得体会，或者提出您的任何疑问，让我们一起在探索自然疗法的道路上共同前行。我是陈忠医师，我们下次再见。